姐，你帮我设计的这款发型叫什么呀？咱这叫那个冰棍头。冰棍头。冰棍头，体验一下冰棍头啊！就感觉做完了发型之后，衣服配不上发型。是是是。好看吗？大家好，我是小新。继今夏火爆全网的天津跳水掰掰隐退后，行走在大街小巷的盘头大姨在金秋接力走红，这使得盘头成为了一项深度体验天津的项目。最近想要找到有盘头手艺的大姨并不容易，因为许多网红理发厅都排满了。今天小新好不容易到了档期，也去体验一把盘头大姨的快乐。在网上搜盘头大姨是这样介绍的：高高盘着各色蓬松的头发，撒上闪闪的金粉，气定神闲地游走在公园、市场、公交车上，从而获得了江湖名号盘头大姨。在社交媒体上，大家这样调侃：我们从质疑大姨、理解大姨到成为大姨，只需要一次盘头。现在是半成品，小心卷了15分钟，进入下一个环节去烤干。40分钟。开始烤干要40分钟。在复古回潮成为一种时尚的今天，天津大姨们也成为了时尚的弄潮儿。几十年来，天津大姨们独爱盘头，逢年过节更是要到理发店好好盘一盘，成为了天津市井中一抹亮丽的风景。这也吸引了年轻人纷纷来打卡。我今天来盘发是为了明天去跑马拉松，然后我们天津马拉松呢是市区的第一届，所以我为了展现一下天津的特色，来盘一个大姨的头。啊，就是我们过来看演唱会嘛，然后就说顺便逛一下天津，然后就在网上也看到就是朱姐盘头就很火，然后就说来天津如果不来体验一下盘头的话就太遗憾了，就害怕遗憾，所以今天必须要来体验一次。你是从济南过来的吗？对。那个今天肯定能给你做。上海的、广州的、深圳的、西安的、那个四川的全国各地都有。天津大姨盘的是头，玩的是心情。盘头让我们从心里就美丽呀、啊、而且气质一下子提升上去了。盘了以后呢，这头发哈就是很显气质，退休了更得美。60岁的人盘完之后像40来岁的。天津大姨们年轻时就是玩的是时尚，现在外地人年轻才刚跟上这个潮流。30年才刚跟上潮流。其实天津盘头大姨的走红不仅仅是因为独特的造型，更是大姨们传达出的一种幽默乐观的生活态度。许多来打卡的年轻人也是为了体会哏都人民这种从容快乐的生活方式。盘发店也不仅仅是做造型的地方，家长里短欢声笑语也成了盘头大姨和年轻人们心情的加油站。